你叫王法是不是？你长这么丑，跟我叫一个名儿。你叫王法是吗？你叫王法是吗？啊，叫啊，叫王法吗？就这一个女儿，你放了她吧，放了。不知道啊。起来！欠债还钱天经地义，你不知道？少跟老子磨磨唧唧的，你今儿就是说破天，你的姑娘我也一定要给带走。住手！住手！他欠你多少钱？我来还。你把那姑娘放开。 哟呵，还来了一个爱管闲事的主啊！这姑娘，我劝你啊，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。这女的，是我们家老爷看上的，是能用钱换得了的吗？欠债还钱，天经地义。我都要还你钱了，你还要抢人？你这人还讲不讲王法了？什么王法？我告诉你啊，在盘县这个地界上，我们王家就是王法。 懂了吗？走，快走开啊！你叫王法是不是？对啊，老子就叫王法，怎么了？快给我送回来！真不巧了，老子也叫王法。你长这么丑，跟我叫一个名儿，你叫王法是吗？你叫王法是吗？啊，叫啊，叫王法吗？叫啊！行啊，你有种啊，敢打老子是吧？行，给老子等着。 随时奉陪，好，谢谢捧场，谢谢捧场，谢谢你，你是我们的恩人，散了，回吧，没事，去吧，啊，谢谢，玉荣，哎呦，哎呦，别装了，我都知道了，我这回不是装了。 刚才用力过度了，你看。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走，我扶你回去，疼不疼啊？慢点。好了。 你就笑一笑嘛，好歹我今天也算是见义勇为。你不想让我当英雄吗？谁想让你当英雄了？好，那你不希望我当，我以后就不当了。你知不知道，你今天的行为会暴露你自己的。我知道，但我不能因为自己会暴露，就让这样不平的事发生在我眼前，袖手旁观啊。 玉荣，慢点。玉荣，我知道你一直特别不喜欢我军人的身份，但我想跟你说的是，我做这个少帅，不是为了我们赵家荣华富贵，我也有理想，有抱负，我也愿荡尽天下不平事，手握刀枪，保一方平安。 给你一次机会，跪在爷面前道歉，说不定爷还能原谅你。该道歉的人是你吧？你跟这位姑娘和这只小猫说声对不起，我就原谅你。玉荣，你怎么了？我是觉得你的伤势比我想象中恢复要慢，北京局势又不稳定。 不知道什么时候吴大帅就可能知道你还在盘县，你一天不安然无恙的会北京，我就一天又心如焚。对不起啊，玉荣，让你担心了。我知道你之前假装伤势没好，是怕我离开你，可我都跟你说过了，我绝对不会离开你，也绝不反悔。你怎么不信任我呀？我没不……哎，好了好了，你快好好养伤吧。 希望你快点好起来，以后别骗我了就好，要不然我也会真生气的。我知道了。